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几个首尔的好去处。第一个就是首尔的故宫，也叫做景福宫；第二个，首尔民俗博物馆；第三个，日本人关押首尔革命党的监狱。最后呢，我们再看一下首尔的一个皇陵。好，跟我走吧。这是景福宫的全貌。跟我们中国的紫禁城相比，景福宫的规模和阵容都要小很多。这是正门，叫光化门。进了门以后，这是一个很大的广场。景福宫自1395年建成之后，几经烧毁，历尽沧桑。前面这个门叫做勤政门，再往里就是勤政殿，是皇帝办公的地方，相当于我们中国的太和殿。看看勤政殿里面，中间是皇帝的宝座，两面是大臣或站或坐的地方。再看看屋顶，再往里走，康宁殿，这是皇帝的寝宫。我们看一看皇帝住处是什么样子，隐隐约约的，好像侧面的屋子里有张桌子，那大概是皇帝的寝室。正面的厅里空空如也，像是个舞厅。这是交泰殿，交泰殿是皇后的居所。皇后的寝宫也非常简朴，除了个小屋，几乎看不到什么。这个叫两仪门，这是一些工作人员住的地方。万岁门，乾清宫，乾清宫是1873年以后皇帝和皇后居住的地方，也是明成皇后被害之地。这些小美女们大概是后宫的嫔妃了。在这里可以租用民族服装。看这位小少爷，眼前这座山叫龙头山，看着两只眼睛了吗？这是庆会堂，是国王与大臣们举行盛大宴会的地方。好，景福宫我们就先介绍到这儿。民俗博物馆就在景福宫的旁边，主要展示一些老百姓的风俗。这是过去用的水车、太极图，这是一条龙，这是酱缸和泡菜坛子。这儿也有《论语》和《孟子》，这是简单轿子，这是一些丧葬文化。那个时候有条件的人60岁以前就要把自己的后事准备好。这是过去出殡的一个场景，这是跳大神的，这是一个茅草屋和小菜园，这是过去的一个农舍，里面的小房间都非常的小。这是村庄守护神。
来到监狱这种地方，总是让人不寒而栗，一种阴森森的感觉。这所监狱于1908年由日本人建成，起初名为京城监狱，一直到1945年解放前，这里一直用于关押抗日独立运动家，是一所近代殖民地的监狱。条约就是不平等合约了，国家和国家之间，这是当时代表朝鲜政府的谈判代表。帝国主义的侵略。看看这大铁门曾露出过多少冰冷和恐怖，这牢房曾监禁过多少热血青春，这铁窗曾折射出多少望眼欲穿，这墙壁曾沾染过多少鲜血，这审讯室曾考验过多少人性，这通道曾运出过多少尸魂。这是柳宽顺烈士，他就相当于中国的刘胡兰或者江姐，他年轻的生命终止于18岁。这是他生前的牢房。这是监狱的位置图，这是在押犯用过的物品。3月1号开始的，所以到今天呢，韩国还有这个3·1节，就是纪念这个。看这不太是这个云崩之仪式，这个人也是挺有意思。狭窄的囚室和严酷的刑具，见证了多少历史的悲剧。但愿来这里受教育的年轻人，能给那些亡魂们带来一些慰藉，让他们安息。心情太沉重了啊！我们看下一个，高阳西武陵。这是守陵人的住处。这是一个17世纪，相当于中国清朝早期的韩国皇室家族墓葬群。这些小坟丘啊，看起来也不怎么起眼儿，跟中国的皇陵真是没法比，也不能往近了走。但是呢，这个地方散步很不错，很开阔。在首尔这样的开阔地方真的不多。现在是秋冬季节，显得有些荒凉。如果是夏天，也是别有一番风景的。看看这个土丘的上面也有一些摆设，一些祭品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，谢谢您的收看。此时此刻，你有什么想法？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喜欢的别忘了订阅、点赞、转发哟。另外，对于健康保养知识感兴趣的小伙伴们，可以关注我的另一个频道 Dr. Fish 祝你健康快乐频道，让我们一起健康的享受生活。祝您晚安，我们下次再见。